呀都是吃青春饭的嘛，空姐老了都去做什么了？其实飞机上还是有很多35加、40加的姐妹们在服务的，因为空姐50岁才退休，看不出来吧？格局打开，我们做女人对年龄不要太狭隘。今天就跟大家揭晓一下空姐冻龄的秘籍。其实呢，大家确实有通过一些这个手段让自己变得更年轻哈。今天我正好要去一星做个热玛吉，我就把这套流程呢记录下来，咱们看看身边的空姐哈，她们是怎么保持年轻的呢？因为前2天我有个同事组员跟我说，他在一星做了一次舒适热玛吉，他说是一点都不疼，但是吧，这种 K 老项目懂的都懂哈。虽然能看得出他做的效果，但是怎么可能一点都不疼呢？正好我上次做这个热玛吉是1年之前了，我们这次去体验一下。首先呢，医生要根据我们不同的诉求去定制不同的方案。比如说我的法令纹和木偶纹都很严重，但是如果我们这样提上去，哎，是不是会显得年轻了？然后是验针，这一步非常的重要，划重点哈。要是仪器和探头假的，那就是白花钱白遭罪。今天来的一星这个咱们看看哈。今天这个所谓的舒适热玛吉打到脸上吧，我自我感觉哈，真的特别夸张，是我这种怕疼的也能接受的类型。家人们，这个是我做完半边脸的效果哈，你们看这边这个法令纹是不是比这边更严重、更长一点？刚才我们用热玛吉把这个热量穿透表皮，把韧带提升上去，让我们这个皮肤更加的贴合，这样才会显得更年轻。它是那种比较强烈的温热感，它不是啪啪打脸那种疼。我躺着玩手机啥的倒也不影响。要知道我上次做传统热玛吉可是哭着下床的，这个不知道强了多少。今日份的变美充值成了，现在即刻做完呢，只有20%的效果，1到3个月之后发挥到巅峰。真不知道1个月之后我有多喜欢自拍。你就是我的风景，云高风轻，不走下去，停在这。